时光留不住昨天，比分停不在初见，有不有情要看相处，永不永恒要看时间，有所珍惜才有所珍惜，有所懂得才有所值得。一份好的比分是了随缘，一份好的感情是随性，一份情因为真诚而存在，再好的感情都经不起一颗猜疑的心。原本不在于长短，而在于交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